嗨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VV170巴士動態頻道。我哋有 Roblox 遊戲，同埋行車記錄及巴士圖片分享。咁樣我哋就正片開始啦。專車角落停低，互望力碟互惠，太過節制，自信即將會撞禮。我看到最遠公路，未被陷阱試圖，我放棄過去做法，開往理想島。我也有我畏懼，我慣了帶隊，已太計較，但硬就不理會必須。說再見了畏懼，誰人平時還依戀停滯，這麼無謂，飛沙要曳，仿似電掣。請不必見怪亂我程序，先衝開固體一出去，出類拔萃。請不必見怪悶獨會流淚，率先衝開禁區，一出去操控秩序。雙手太掉頭飾，扭極闊氣用吧，偶爾太細，但最簡單愛直踩。告訴過我要規劃，未背熟對白，我放置過去愉快碌過靠車胎。我也有我盼望，我放眼四方，風腳自吐漸透我一覺誰天講。我去到我盼望，誰人立平係身心和睦，多透過景色延續天然真相。請不必見怪亂我程序，先衝開固體一出去，出類拔萃。請不必見怪夢局會流淚，率先衝開禁界，一出去操控秩序。情如劈出淚，暫時被話兩句，我帶動季候風，濕碎不要顧慮。食慾會受罪，沒道行話撤退，我會鑿破泉水，濕碎不要顧慮。終於不想趁虛，最怕喧嘩暢聚，轉進狂獸之軀，濕碎不要顧慮。聽我應蓋住句，買緊舒適器具，我卻另有所需，濕碎不要顧慮。